好，趁现在证据还在，我赶快来拍给你们看。趁现在证据还在，我等一下会翻转镜头，我的手，右手，好，我刚洗好澡，也有刷牙，什么东西都没有吃，是刚刚哈，我就有煮一壶水，好啊，然后我洗好澡，因为我剩下的冷水只有杯子的可以喝的剩一些嘛，啊，我想说那个热水倒下去的话，好，如果有一些冷水的话，才不会说很烫倒在杯子里，因为觉得有点口渴，所以我的水一煮好，好，我就有倒一些，里面有一些冷水，好，没有喝完的白开水。我就加了一些热的，刚煮好的，哈，就喝了几口，哦，没想到咳得乱七八糟，哦，吐痰的乱七八糟，咳嗽的乱七八糟，好，我翻转镜头给你们看，那个哈，好几坨，好，那一坨，好吐的痰，我用2张卫生纸吐在上面，后来又再用1张把它包起来，我都还没有吃任何东西。好，早上有吃啊，我就去上厕所洗澡，好，有刷牙，有刷牙。那个时候并没有咳得乱七八糟，是怎样才开始咳得乱七八糟？就是我那一杯水哈，那一杯水我就留了一些白开水，冷的不要喝完。我就洗好澡，好，就煮。洗好澡的时候去装水，好啊，煮好几分钟就好了。它就哔哔哔嘛，好，哔哔哔，我就把插头，好，把插头拿起来嘛，好，就倒一些热开水，哈，冷的在里面。那我喝冷的没有这样子咳得乱七八糟，好，然后我就热水倒下去。就喝了几口而已，我就咳嗽的乱七八糟，咳不停，然后我就吐痰。好，我都还没有吃什么东西，只有喝水哦。那个有痰哈，白开只有喝几口，热的加下去，然后我的手，你看我的右手，我看怎样用比较清楚哈。是要怎样用会比较清楚？有没有看到？这里都是脱皮，有没有看到？右手，哎呀，因为我现在就是只有喝家里的水嘛。啊，我曾经有再看一下我的手，哈，我有碰水龙头的水嘛。啊，我想说还有在脱皮嘛。好，之前看了几次是没有看到。啊，我怎么会突然想看？就是刚刚不知道怎么搞的，怎么会才喝了几口煮好的热开水，哦，咳嗽的乱七八糟，里面都是痰，然后我就吐好多痰出来，没有吃任何其他东西。我有刷牙、洗澡、刷牙，啊，这个是不知道是不是有人弄在我的水里，好。啊，我去装水啊，然后倒进我煮水的水壶里，然后你造成我吐痰，不知道是谁用的，然后我就洗澡水洗而已啊，那不是水弄的，要不是什么弄的，看到没有？有看到的说有看到脱皮的说有，有没有看到？这里都是有没有白白那个脱皮呀、上面这一块都是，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有哈，嘿啊，啊你看，大概是这一块啦，好，这一块好大块脱皮嘛，啊，下面这边好像我看，下面这边好像是没有，好，下面这一边是没有，好，它是上面这一块有没有？我们看啊，这一块。好，这是右手，这是我的右手，
我先拍左手给你们看，有看到脱皮的说有，有看到脱皮的说有。好，然后左手我先用肉眼，左手没有，左手没有啦。你们看，左手是没有，我用肉眼看，大致上没有。好啊，有一些白白一点点，那个不知道算不算，白白一点点而已。好，只有一小点点的地方，那个不知道啦。好啊，原则上大部分没有，左手没有，左手没有啦。我才刚洗好澡而已，刚刚洗好澡而已。好。然后就是说有一些事情哈，也来讲一下。我是一直忍住的没有讲，好啊，我想说还是来讲一下好了啦。关于那个洗面乳跟沐浴乳的那一些，我就来讲一下。我一直忍着没有讲，有没有看？有看到哈？脱皮，有看到脱皮的说有。有看到脱皮的说有，有看到这个脱皮的说有，我这开直播有看到哦。好，我现在来说哈，那里哈那一坨还有好大坨，那几坨都是我吐的痰。刚刚喝了热开水煮好的，我就冷水在杯子里啊，加了一些热水，好啊，就喝了几口就哦。猛然的咳得乱七八糟，喉咙里好多痰，好多痰，而且咳得乱七八糟。好，那一坨啊，好，还有那几坨都是，我就用大概2张卫生纸涂嘛，好吐痰啊，然后再1张卫生纸再把它包起来，可能3坨左右吧，3大坨那里都是好啊。然后我现在来讲那个，我就一直忍住没有讲的事情，我就我头发刚洗好啊，我刚刚才洗好澡而已耶，对啊，好啊，我一直忍住不讲，我是说啊，到底有没有人检查出来有谁你来我家，你弄了我的东西，对啊。你借着检查的名义来我家弄东弄西摸东摸西，你到底是检查还是其实你是给我下毒下药？你借着检查的名义来我家，你到底是检查还是来我家下毒下药哈？那个沐浴乳我讲给你们听有多夸张那个就是洗面乳，我本来不是之前左眼吗？才好了不久，没想到才过没多久的事变成是右眼，好啊，右眼啊，其实那一罐洗面乳我洗了好久都没有觉得有怎么样哦，洗了有够久，几个月以上我都没有觉得有怎么样。好，然后是有一次我就发现奇怪，那个洗面乳怎么有被人家它那个头整个转开，里面把我偷了一些去了，我就发现那个洗面乳有少，他就把我偷了一些去，因为他整个转开嘛，再转回去，他没有转到原来那个位置嘛，我自己是有没有被动过，我知道啊，我就发现那个位置不是原来的位置，而且里面洗面乳有少，变少了洗面乳，然后就在发现这件事情过后的没有几天而已哦。发现有人动了我的洗面乳，没有几天，我的左眼就奇怪，哪一次是左眼？左眼就畏光，红红的，会畏光哦，畏光，红红的这样。我是休息了几天，它才好起来，然后左眼的才好了没多久，然后我不是说右眼换成是右眼吗？右眼，
啊，因为我还是持续用那个洗面乳在洗嘛，好，持续用那个也越剩越少，越剩越少了嘛。我就也还没有去买，或者是找之前家里还有嘛，我就一似乎只有那一罐可以用嘛，其他那个都放很久，我都没再用了啊，也不打算要用，因为其他那些有剩一些问题，我放了很久，我没有打算要用。等我有空再来处理那一些放了很久剩一些的，那我都没有再用了嘛。我唯一可以用就只有那一条洗面乳，是黑色外壳小小条的嘛。那一条洗面乳是以前我从来没买过，我想说换个牌子，那一个是属于好像是男生在用的，男生用的洗面乳我没有擦嘛。它挤出来也是有点黑色的那一种，比较小条细细的我一次都挤一点点，都洗了好久，几个月以上。那个是我第一次买，我并没有发现有问题嘛。对啊，怎么会被你给转开？偷了一些去了，偷了不少，我就发现有少啊，洗面乳有少，被你给转开偷了我的洗面乳。然后不久就发生左眼红红的，而且会畏光会痛好，休息了几天就好了嘛，变成右眼。好，我就是右眼有发现也是红红的，好也是畏光。好我就发现右眼这一次好的很久才有好就发现奇怪。我左眼好的那个几天，我自己心里大概知道是多久右眼觉得好像有点好不太起来的感觉我依然是用那个洗面乳在洗嘛，它就已经剩一些了我能洗就只有那个，也没别的嘛我后来还是用那个在洗嘛，用那个在洗，然后我就发现好像好不太起来发现我睡了，眼睛休息，我看了看眼睛还是很红还是很红好的很慢，就好不太起来那样，所以我才不知道哪一天最后一次出门，我就特地去再买一个新的洗面乳，我就那一个我不敢用，因为我不晓得你是不是又趁我进来，你把它偷偷弄一些我前面那里我挤出来一定会弄得到的地方，我也不知道你是不是有这样子用，对啊然后我发现他似乎想要说那你怎么不说是水？我发现他好像有那个意思说是水啊，是水不是他用的。我发现他好像有他们啦，不管谁啦，有这个意思啊，说是那个水这样子。确实那个水他要用也是可以用，看他要不要用而已。那个水龙头的水，他要不要从那里下毒下药来伤害我，是看他要用不要用。他要用是可以用的，因为我不是前不久也是拍说，那个确定就是那个水，我的手脱皮，确定就是那个水，而且它那个水龙头的机关，不明的机关，不止水龙头，其他地方也有一些机关，马桶也有不明的机关，然后我刚刚已经拍给你看是右手上面那一块嘛，我一直忍着不说它确实可以从水来下毒下药，可以对啊，因为他就是有在偷窥我嘛，有偷窥我现在在干嘛，他们都知道。我在刷牙，开始洗澡了，洗脸，洗哪个部位，洗哪里，他都知道，他可以从那个水来对我下毒下药，然后那个沐浴乳也有啊，洗发精也有啊，已经是好久的时间了，好多次沐浴乳洗完丢掉什么什么好多次了。我有在不同的店家买，然后好多家都有。发生什么？也有那一种因为我不晓得，因为我有时候我买回来是放着嘛，放着我就想说这哪一罐来用，我不晓得是你原本就有，还是你进来我家的人弄的。
所以我没有说有发生过什么，有发生过那个奇怪那个沐浴乳哈，里面有那种类似杀虫剂的味道，哎呀，我记得有一罐特别夸张，是一开头就有了，一开头我还没用过，好，我就拿来用，哎呦，怎么有一个很臭的味道，像是那种杀虫剂的味道，在我的沐浴乳里面，他也没有说帮我换成好的，就整罐我就后来不可能就把它弄来洗马桶，不能洗身体了啊，有杀虫剂的味道很重，还有过什么？还有过我明明买了一罐好大罐，里面整个是稀的，就是它像是有加水，那个里面整个稀的好也不止一次哦。我发现不止一次，所以后来那个我不再买了哦。有一种我几乎会买的，后来发生了不止一次，我就发现奇怪，那个照理正常那个沐浴乳应该是很浓稠，怎么整个变成加水，加了好多水，变得稀稀的，这样稀释的，那稀的我再洗没几次就没了哦，因为发生了不知道几次，所以那一种我就从此没有再买了哦。也有也有那一种就是奇怪，那个好久以前我就不说，我说最近就好了。最近之前也有一些我没办法一一细讲。最近我就发现我沐浴乳都被偷啊，沐浴乳被偷，一些沐浴乳啦、洗面乳啦，我就发现我的牙膏也有被动过啊，有被动过，牙膏它也动了。然后有一罐洗发乳也有够夸张，我后来最近我就会买我从来没买过的，以前有在买的，主要是我买了很多，那个好大罐也很重一方面又怕它是不是有给我加水，还是加不明的曾经有一罐它里面不知道给我混合了多少种杂七杂八不同牌子的沐浴乳之类的，那个味道好怪。就有一罐原本不是那个味道，它把我混合了不知道有多少种在里面，好奇怪的味道，就像好多牌子都给它加进去那样子哦。有一罐这么夸张，你来我家你没发现吗？你也没去帮我告他们。对啊，那是谁弄的？还是说是不是你也有弄？原本就这样吗？还是说是你弄的？对啊，否则你怎么会任由这样一直下去？就任由那个杀虫剂，它整罐就让我不知如何是好。放在我家这样子也对啊，好多啊。然后还有最近我就说他偷我的沐浴乳嘛，然后我就发现有一罐啊，有其他罐再说给你听啊。有一罐它是我洗了好久没有觉得有怎么样，洗了好久没有觉得有怎么样我就因为它那一种我发现它冲的很快就冲，不会说流黏黏的啦，就是洗了好久都洗不干净黏黏的，它属于是冲一冲很快它就冲掉了，所以我会把它拿来洗私密处，那一罐会用来洗私密处嘛，冲一冲才不会说冲那么久。后来我就发现奇怪，它是不是有在那一罐的抹了不该的东西在那里，还是说前面把它压出来的开头弄进去，会造成我那里会痛？因为我本来在洗就没有痛。我就发现我开始用那一罐洗私密处，好痛哦，好痛，至少有2次，2次就是用了那个才痛的。然后我就后来不用那一罐来洗私密处了嘛，那一罐也剩不多，那一罐我就是把它可能冲脚啊，譬如说去外面回来，弄在脚上面冲脚。洗脚而已，我不会再洗身体或者私密处。
好，或者是打算把它，不然就是马桶我也会压一些沐浴乳，我索性那个已经2次都本来就没痛啊，就是用了那个才痛，你是不是抹在我的沐浴乳的开口那里？还是说前面你把它弄进去，我压下来就一定有的那里？是不是进来我家的人你用的？嘿啊，你知道多夸张吗？你知道多夸张？我都一直忍着不说，忍着不说哦。好，那一罐啊，还有另外一罐沐浴乳，不洗发乳。好，我就后来有再去买嘛，它是小罐的啦。那个是我以前从来没拿过，从来没有任何一次有买过。好，有一罐是洗身体的，好，都小小罐，不是很大罐，可是比较贵哦，价钱比较贵。好啊，看起来感觉有比较高级。好，还有一罐洗头发的，也是小小罐的，不是很大罐啊，可是价钱比我平时在买的贵，而且又分量又比较少啊。可是感觉他说的那个香味哈，洗头发哦，感觉洗起来不错哦，应该洗起来很香很高级。确实我洗也是很满意耶。好，然后我才用了。我那个洗头发的那一罐才用了可能1-2次左右而已哦，1-2次左右吧，没几次。然后我就有一次我就发现说，我就在洗好嘛不是会坐在这里用电风扇把头发这样吹一吹，我就觉得我的头发怎么变得好重哦，头发怎么好超级重好重，超级重。因为有好多次我都发现他偷了我的沐浴乳，而且他还会混一些水进去这样稀释哦。那个重量问题他有用那个水弄进去稀释。好，我虽然有时候洗澡会把上面冲一冲，它并不会跑水进去。我这样冲了无数次，依然用那一罐，它不会跑水进去。那个有一次我就发现怎么这么稀，我压出来那个已经稀到有够稀了。可是它是加水进去，它人为，我不知道它是怎么加的，是打开加进去，还是从那个压的那里把它弄水进去，我不知道它怎么弄的。我发现里面加了好多水，稀释。我有一罐也是洗澡的，稀释偷了我沐浴乳，偷好多。他偷好多就对了，对啊，然后对啊，我就发现他还给我弄水进去稀释，后来我还剩一些，我再压，就那个水它上面那些就压出来嘛，我后来还是有用啊，下面那些我还是这样冲，总之那是他用的然后你知道那个洗发的你知道多夸张吗？我大概才用了1-2次左右。没几次哦，然后有一次我就一开始那一次没有，第1次没有，几次忘记了啦。总之第1次保证没有，我就记得洗很正常，没有任何怎么样。我忘了是几次之后，就没几次啦。我就有一次就发现我的头发，哎呦，怎么这么重天哪，好重的头发。然后我就发现很重，我就也觉得只是稍微潜意识觉得很重，也没多想嘛，没有多想。然后我就后来接着不知道是隔天还是哪一天，我又去洗澡了嘛，一样是用那一罐很贵的洗发精嘛，洗发精。然后我发现它是不是里面给我加了什么粘液，还是什么粘液，还是什么胶水，还是不知道给我加了什么在里面？对啊，之前没有啊，我就发现我就会把那个莲蓬头那里下面有一个水沟盖嘛，我洗头发它洗它就会累积头发在那上面，我就会用脚把它那个头发拨开来嘛，用脚把不然那个就是那种水沟盖的那一种啊，
好，洗澡它水就会流下去的那一种盖子嘛，好，就在莲蓬头下面那里，我的头发好，它就会累积在那里，我就每一次要洗，我就会用脚把那个头发用开来，把它用在一个地方，我有空再丢嘛。那些头发有空的时候，我最近很累很忙，没时间没空没精神，所以那些我都还没管它。可是我会把它弄开嘛，我就发现那个头发怎么变得那么重好重的头发哦！我就会用莲蓬头把它冲嘛，我会把它用莲蓬头冲到一个位置啊，那个头发都累积在那边嘛。那一次我就发现奇怪，那个头发怎么冲不开就那个头发我就几乎每天都有在洗嘛，每天都有洗澡洗头啊，就发现奇怪，怎么变得好重，怎么冲都冲不动呢？它变得很重哦，很重奇怪，怎么冲都冲不过去呀然后我就发现那个有问题了嘛。原来是那个洗头发的它里面好像给我加了，不知道是什么胶水还是什么粘液，那个重量并没有发现少很多是没错，没有发现少很多，可是怎么会有那个奇怪的？原来没有啊，本来没有怎么有变成有加了？不知道是胶水还是粘液的那一种东西，在我的洗发精里面，那个是我从来以前没买过的，我从来没买过它，干嘛浪费这个精神加在那里面？那是不是你进来的人弄的？因为我发现我从来没有在买，没有在用它，它不太可能会用在那里面了，因为我这根本我也不会买嘛，它针对我的啊。我根本没有在用，没有在买，没有在喝，没有在干嘛，它基本上不太会用在那种我根本不会买的那一种。我发现是这样，对啊，我一开始用明明就没有，也好好的没怎样是不是你进来我家的人用的哈？你进来我家的人用的，因为你想拿走我的东西嘛，你想偷我的东西，你必须有理由嘛。你必须有理由，你就会制造说，那个里面好像有问题哦，怎样哦，所以要拿他的东西啊。你为了想拿我的东西，偷我的东西，你必须制造理由出来嘛。对啊，我发现他似乎想说是那个水不是他嘛，水龙头的水嘛，确实他从那里用也是可以嘛，从水龙头的水还是水来对我下毒下药也是可以。看他要或不要而已，他要不要从这种方式来对我下毒下药？不知道是不是急了啊？是不是急了？怎么本来我之前看了几次没有啊，现在变有了哈？是谁用的？那同伙的有多少人嘛？同伙的有多少人？我怎么会知道？对啊。然后我就那一罐剩一些我的那个洗面乳，我不敢再用啊，因为我发现我右眼有点快好不太起来因为我还是持续用那一罐洗面乳，我发现有点好不太起来，所以我才去买一罐新的，买了一罐新的，然后就不出去了，目前就用那一罐新的洗面乳在洗。对啊，你现在又用我的水找我麻烦。你是要说是那个水不是你哦，不是你用在我的洗面乳哦？你说是你现在想要说是水不是你用在我的洗面乳吗？我发现他们想要这样子啊，想要这样子脱罪狡辩啊，对啊。然后我刚才喝那个热的水，是不是我的水壶也有？不然怎么会吐痰咳嗽咳得乱七八糟，吐一堆出来？我的手我本来没有看，然后我想说，不然看一下有吗？先前有看过几次是没有看到，先前看了几次我的手是没看到。我就想说怎么吐痰吐这么夸张？看一下我就这里这一块有脱皮，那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弄在我的水里，造成我的手脱皮以及吐痰。
吐痰，对啊，然后不知道啦，哎呀，他那个是看他要用或不要用，他可以人进来弄，也可以从那个水弄一些不明的东西伤害我，水龙头或者是莲蓬头，他要用他有心要用都可以用的嘛。对啊，就是那个本来就没有痛啊，我就用那个有一罐啊，用了2次都觉得怎么那里会痛我的私密处会痛，就是用了那个2次哦，所以我就不再用了啊。那是不是你进来的人，你给我弄的哈？嘿啊，也可以那个有一些是吃的关系，吃一些什么药物疹，你想要说不是哦，明明就是嘛，药物疹的也有嘛，拒绝，有人要联合直播没办法，药物疹的也有，也有那种它不明的一些会造成我那里，抹在我那里洗一洗会痛啊，也有他这样给我弄水也可以啊，它用在水里，我是不知道有这么快吗？我现在就开始要洗我私密处了哦。他就有在偷窥我嘛，有，我就开始在洗了，我就给你弄下去那里就痛了起来了，也可以呀，看他要用不要用而已嘛。那共犯有多少我也不是很知道，共犯啊，对啊，一伙的共犯有多少？我本来都忍着不说，忍着不说，我就想说，被我看到原来真的有那个水又开始给我弄了也不知道弄了多少东西。我那个水壶，你这样不放过我是怎样嘞？不放过我到底是怎样那你们一伙的有多少人你自己知道嘛？一伙的下手的，你不是那些人下手可是跟你是同伙的，你叫他下手。问题你们是一伙的，那个行为是共同承担啊。你们是一伙的，就算不是那几个人进来我家动的手，你是一伙的，你也有份啊。对啊，一伙的啊，共同的意思嘛。是别的人动的手，问题你们是共同一伙的，你也有份，不是说不是你进来我家亲自动的手，你就没份呢。你有共同的意思，你是属于同伙，共同都有份的哦，共同对我侵害，对，我早已经告了伤害罪了，看总共有谁对我动手，共同的有谁？你伤害罪已经告了，我本来是忍着不说的，我逼得我要说哦，对啊，好啦，262个人，就这样了啦。对啊，就这样了。我差不多，我是这么跟官司有关的，我还讲一些那个沐浴乳、洗发乳、洗面乳、牙膏，杂七杂八。我本来是忍着不说，然后我现在就做一次说出来。对啊，那个有问题已经很久的事了，搞我的沐浴乳、洗发乳、洗面乳、牙膏，对啊，那已经是好久的事了，一直放任这样子伤害我伤害我啊！那个吃了会死，难不成你还留着给我吃哦？你不觉得有问题？你应该是找他理论啊！谁弄的？他的东西怎么会被弄杀虫剂进去？还有加水稀释，你为什么会给他弄得整个很稀？是谁弄的？对啊，你应该是要拿去找他们理论啊！你要换一个好的赔偿给我啊！看谁弄的，你都没有这么做呢，你就都放任给我洗、给我吃、给我喝、给我用呢，然后伤害我呢！你照理应该是把那些东西拿去找他们理论啊！看是谁弄的啊！你应该是要换成好的给我，你怎么是放在那里伤害我？如果那个是毒药，你也是你给我吃下去啊！
你也不拿走，然后放任眼睁睁看着我给吃下去吗？进来我家的人是这样子在办案的，没有保护我，然后是伤害我伤害我的共犯同伙共犯，我就已经发现了他们不是来帮我的，他们是同伙，是共犯，是伤害我的人，跟外面是同伙套好的啦，他们都是一伙的。对啊，我就说到这里就好了。哎呀，现在开始水给我弄了呢，也不知道弄了多少东西进去呢。除了这个以外，除了这个会脱皮，然后吐痰、咳嗽这个以外，还有没有别的哈？我就也没东西好喝了，我只有煮这里的白开水，外面的水也不能喝了啊。外面的水你也放任有毒干嘛？有的没的，你也是给我喝下去呢。你也是给我喝下去啊？那你不是共犯，要不你是什么？外面买的水不能喝，我才只好煮家里的水啊！现在你连我饮料也不能喝，我就只有这样子煮水喝，你也不放过我。你是瓦龙豆哈？你的心是黑色的吗？你的心是怎么做的哈？我只有剩下这个水可以喝，你还是要不放过我啊？你现在要用那个水找我麻烦哦，饮料也不能喝啊，去外面买的饮料也不能喝啊！现在只剩下这个水，你是怎样？你是要毒死我？毒死我是不是啊？伤害罪啊！早就告了啦！让你中毒到这种地步呢，心肝中毒，黑色的呢，连那个水都不放过我呢。我唯一只有这样的水可以喝，你也是不放过我呢。看是谁嘛？同伙的有谁？有几个人？多少人嘛？进来我家的那些，不知道有几个不是好东西嘛？不是好东西，不知道有几个啦。你自己去查啊！就中毒到连白开水都不放过我啊！现在，我就这样讲给你们听啊。司法会不会还我公道哈？对啊，我不知道啊，我看看司法，你会不会还我公道？你会不会还我公道？司法，对，这样青瓜中毒到水都不放过我，也没人管呢，没人管呐！不然他怎么会连水能弄得进来？你怎么没保护我？为什么没有保护我？而且有奇怪的机关，那谁弄的？奇怪的机关，共谋的人有多少人？共谋，一开始就想谋害我，有多少人？你看司法会不会还我公道？司法会不会还我公道？现在水都不能喝，不然我也没水喝啦。我喝下去说怎样毒死我还是怎样吗？它里面给我加了多少东西啊？谁弄的啊？为什么会有奇怪的机关？谁弄的机关啊？就是有奇怪的机关，好多地方都有。你就一开始就预谋好的啦，预谋好的，看有多少人是预谋的共犯同伙，全部都是一起提告啊！你就是一份子之一，就是都算啊！你不是你动手你也算，因为你是同伙。好，就讲到这里了。对。